击鼓齐汤，踊跃用兵。土国成曹，我独难行。从孙子中，平陈与宋，不我已归，有信有冲。原居原楚，原丧其马，予以求之。于林之下，死生契阔，与子成说，执子之手，与子偕老。予皆阔兮，不我活兮。予皆循兮，不我信兮。译文：击鼓的声音震响耳旁，兵将奋勇操练，人们留在国内筑曹城，只有我向南方行去，跟随孙子仲平定陈宋两国，不允许我回家，使我忧心忡忡。于是人在哪里，于是马跑时在哪里，到哪里去寻找他，在山涧林下，生死聚散。我曾经对你说，我拉着你的手和你一起老去，哎，太久让我无法与你相会，哎，太遥远让我的誓言不能履行。鉴赏，这是一篇典型的战争诗，诗人已袒露自身与主流意识的背离，宣泄自己对战争的抵触情绪，作品在对人类战争本相的透视中，呼唤的是对个体生命具体存在的尊重和生活细节幸福的获得。这种来自心灵深处真实而朴素的歌唱，是对人之存在的最具人文关怀的阐释，是先民们为后世的文学作品树立起的一座人性高标。第一章总言为人救陈，平陈宋之难，须为人之怨，结云我独难行者。诗本以书写个人愤懑为主，这是全诗的线索。诗的第三句言土国成曹者，庸风定之方中，毛诗序云，未为敌所灭，东喜渡河，也居曹邑，齐桓公攘夷狄而封之，文公喜居楚丘，始建城市而营公室，文公营楚丘，这就是诗所谓土国。到了穆公，又为曹邑筑城，故事又曰成曹。土国成曹虽然也是劳役，又在国境以内，难行就沉，其艰苦就更甚了。第二章从孙子仲平陈与宋，乘我独难行为说，假使难行不久即返，由之可也。诗之末两句云不我已归，有信有冲，叙事更向前推进，如芭蕉包心，使人酸鼻。第三章写安家是马，似乎是题外插曲，其实文心最细。庄子说，由戏马而驰也，好马是不受拘束，爱驰骋的，征人是不厌酒意，想归家的。这个细节真写的应代人情，毛传解释一二句为，有不还者，有亡其马者，阿元解释为祸，作为代词，则两句通叙营中他人，其实全是皆抒世人一己之情。所以死无两章文情哀苦更为动人。第四章死生契阔，毛传以契阔为亲苦是错误的，黄生亦复以为契，贺也阔离也，与死生对言是正确的。
至于如何解释权杖是也，此句为了把夜运变成从离逼逼时，此句有颠倒，前人却未尝言及。今按此章的原意，此序应该是执子之手，与子成说，死生契阔，与子偕老，这样诗的韵脚就成为爱八式了。本来死生契阔，与子偕老，是成说的内容，是分手时的心事，是为了以阔语说夜韵，手语老夜韵，韵脚更为紧凑，事情更为激烈，所以作者把语句改为这一次序。第五章于皆阔兮的阔，就是上章契阔的阔，不我活兮的活，应该是上章契阔的契，所以活是活的假借，活会也。于皆寻兮的寻，应该是远的假借，所以指的是契阔的阔，不我信兮的信，应该是信誓旦旦的信誓，承上章承说而言的，两章互相紧扣，意思不漏，原是击鼓一诗的总体格调与思想倾向。从正面言，诗人愿战争的降临，愿争义无归期，愿战争中与己息息相关的点滴幸福的缺失，甚至整个生命的丢失。从反面言，诗作在个体心理，行为与集体要求的不断背离中，在个体生命存在与国家战事的不断抗衡中，在小我的真实幸福对战争的残酷的不断颠覆中，流显出一份从心底而来的厌战情绪。这一腔激烈的厌战之言，要争取的是对个体生命存在的尊重，是生活细节中的切实幸福。感谢收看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。